其实鼻腔里面呢有分上鼻甲、中鼻甲以及下鼻甲，它的主要的功能呢是需要让空气经过一些过滤以及加湿，让我们可以呼吸到干净且新鲜的空气。下鼻甲黏膜肥厚的原因呢，其实最常见的就是鼻过敏。那鼻过敏的原因就非常多，包含尘螨、粉尘或者是花粉或者是一些食物。上呼吸道感冒之后，也会让这个黏膜增生增厚，或者是有些人他在一些有毒物质的暴露的时候，也会让黏膜增厚。那增厚的黏膜呢，会对我们产生一些不舒服的症状，最主要就是鼻塞，甚至呢，因为鼻子的黏膜太阻塞、太增厚，它会导致我们睡觉的时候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的现象。下鼻甲黏膜肥厚是不是一定要处理呢？其实呢，是看病人的状况来做决定。如果今天因为下鼻甲黏膜肥厚而导致您呼吸的阻塞，或者是有打呼、睡眠呼吸中止等现象，那我们就可以考虑积极一点来处理这个问题。